国防部对于选举的态度一贯是非常清楚的，就是保持行政中立。但是对于中共对我们实施的各种认知的攻防的作为，国防部作为政府国安团队的一员，那么始终是配合整体国安团队啊来执行相关的反制工作。中共的认知的这种攻防的作为，不只是在讯息上来去做一些传递，它的错假讯息是结合了它的军事行动。倒不是说它的空飘气球正好是跟中共借选有关，而是说近期我们对于台海周边的海空域动态都会做一个说明，目的就是希望把状况向这个民众做报告的这种方式，来降低中共利用相关讯息不明的状态对我们做认知攻防的这种机会。每年的十月到隔年的二月到三月这段时间啊，东北季风盛行的这段时间，侦测到空飘气球的这种数量会比较多。以今年的状况来说，目前掌握我们初步的研判，它是以探空性质的空飘气球为主啊。